今年四月，孙自强晒出近照，被大批电视新闻同业机喊超美冻龄。翻摄自孙自强脸书，记者林南谷台北报道，华视前主播孙自强当年主持举光源地，令他有了军中情人封号，离开电视新闻圈20余年，今天再次跃上新闻焦点，昔日风采依旧。只是令人百思不得其解的是，当今网络和众多刊物竟都查不到孙自强今年贵庚。资深媒体人王尚志一早曝光和孙自强相见欢照片，照片中孙自强留住一头俏丽短发，身材飞扬，他的真实年龄至今仍是个谜。稍早他好友向自由娱乐频道透露，孙自强今年56岁，这是千真万确的事。资深媒体人格传父左，2009年和孙自强合影。翻摄自孙自强脸书，当年和孙自强已是姊妹淘的年代，资深主播张雅琴说，记忆中的孙自强个性爽朗，很随和，那时我们常在台北八德路复兴北路吃饭聊新闻趣事，得知孙自强今年56岁，张雅琴扑了一声狂笑说，终于有个比我年纪还大的。资深主播孙自强妹妹隔壁班同学也透露，孙自强不但美丽，他妹妹更是个仙女，姊妹俩在年幼时都美到爆炸，这对姊妹小时美若天仙，也难怪孙自强成了新闻圈赫赫有名军中情人。今年56岁的他完全看不到岁月留下痕迹，冻龄又常令人称羡不已。